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光梦游。我们说好不分。下台！闭嘴了！吵什么吵啊？就你最吵。下，我也是要来 battle 啊！你干你，我才发现自己那爱笑的眼睛。有了你，世界三分颠倒，你的微笑更是了每一个奇妙。你是真正的快乐，你的笑只是你的保护色。我的声音在笑，泪在飘，电话的那头你可知道？我终于看到了，我终于看到立心所说的致命武器。他歌词中的变化根本不是在念歌词，好像是被神灵附体一样，整个人都融在歌词里面，那股力量几乎令人窒息。他那种潜藏在歌词中强烈的重生气息，可以让身边所有的人都感受到生命的震撼。这简直就是一场五人争霸，两大高手的决战。他们两个人不相上下。Country roads take me home to the place I belong, West Virginia. To the place I belong. 陈碧，你唱歌真的很难听，明明就很好听。不是，你看看后面。闭嘴了。小伟，小伟在哪里啊？哎，我刚好要找你，哎，这么巧，在这边刚好遇见你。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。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。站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光梦游。放学一起看电影。可是我今天要留下来打扫。我等你下课。等一下可以一起走好吗？我弹着琴，唱你爱的歌，暗恋一点都不痛苦。痛苦的是你根本没看我。最近有一个大型选秀节目叫《森林之王》哦。真的假的？好酷！哎，我好像听我朋友说这个比赛，导师有林宥嘉和萧敬腾。在8月6号有海选哦，想知道更多海选资讯，可以上 FB 搜寻《森林之王》的官网查看哦。走走走，我们一起去报名。走走走。